好，我们接下来学习我们的第一章 EA415051。那么这小节呢是关于我们地下防水工程的施工。那么这小节呢，我们首先来分析一下这几年的一个考勤分析。在15年出现了一次单选题，17年的一个案例。所以我们这小节呢预估的分值大概是0到2分，就大概一个选择题之间。那么这小节呢，我们主要围绕着以下这四个方面来进行讲解。首先我们看第一个考点，关于我们地下防水工程的一般要求啊。首先看双块一，它地下防工程的防水等级分为几级呢？四级。哪四级呢？就这四级啊，一二三四，四级。那么防水混凝土它适用的环境的温度不能大于多少呢？不能高于80摄氏度，就是太高的温度那不行。注意这两个就行了啊。地下防水等级分为四级，然后呢，我们的防水混凝土适用的温度呢为80摄氏度啊。作为我们的防水而言啊，我们现在目前为止防水里边，对于地下有防水，我们的顶子屋顶得有防水。我们里边的最主要的就是这两个啊，一个顶子，一个地下。当然还有什么？还有我们的一些卫生间，对吧？一个厨房这块呢，可能呢有一些防水。所以我们大概呢，我们在建筑工程里边，顶子和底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了。那里边呢也有一些。那我们往下看，我们的防水等级总共有四级。那么我们看什么叫做一级防水呢？它要求是什么呀？防水标准是什么？一级防水的防水标准是一，你不允许有渗水的现象，连渗水都不可以有。结构表面呢无湿渍，哎，你比如说表面没有任何渗水，然后你一摸发现什么？没有湿渍，或者你一看这块的没有湿渍，那这种叫一级防水。一级防水比如打。二级防水的防水标准是什么呀？一，同样是不允许什么？但是不允许什么？漏水，你不能说水一滴一滴的往下滴，这漏水不可以。结构表面可有少量的湿渍，你通过肉眼一看发现什么？这里有一点点湿渍，这种情况呢就叫二级。第三级呢，就是少量的漏水点，可以有漏水点，比较少，那不得有限流和漏泥沙，也是什么呀？这个水呢不再是一滴一滴了，而是什么？这个限流是什么？像一股线一样就流下来了，这叫限流。还有一种是不能漏泥沙，对吧？然后第四级是什么？有漏水点，不得有限流和漏泥沙，一样的啊。比如说三级和四级唯一的区别是什么？漏水点的多和少了，漏水点少，那是三级。漏水点多一点那是四级。不管你是三级好四级好，同样呢都一个，你不能有限流。限流说明什么？这个水里边有很多的水就下来了，对吧？然后呢还能不能漏泥沙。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双框，说地下防水工程施工前，施工单位应进行什么呀？图纸会审。我们在做这个防水的时候，在施工之前需要首先来进行什么呀？图纸会审，掌握主体，掌握工程主体以及细部构造的防水技术要求，而且要编制什么呀？防水的施工方案。那么这里边双块就两个，一，施工之前要做什么？图纸会审。二，需要做什么？做防水方案。接着往下看双块三，地下防水工程必须有具备相应资质的专业的防水施工队伍来进行施工，主要的施工人员要持有建设行政主管部门或其指定单位颁发的职业资格证书。也要求我们干防水，干地下防水的，一，你这个队伍得有资质，二，你的人也得有资质。好了，我们接着再看第二个考点，关于防水混凝土的施工啊。双块一，防水混凝土可通过呢调整配合比，或者是掺一些外加剂、掺合料等措施配置而成，其抗渗等级不得小于什么呀？ P6。 我们的防水混凝土它的抗渗性用的是 P 来表啊 P。比如我们有 P6， 有 P8， 对吧？还有 P10， 哎，这是我们的 P 啊，这是抗渗的啊。抗渗用什么表示呢？用的是 P， 这是我们前面讲过的，对吧？用 P 表示。那么每提高一个等级，你看从 P6 变成 P8， 每提高一个等级，它的强度只增加了 0.2 兆帕，强度只增加了 0.2 兆帕。那你看抗渗等级不得小于什么呀？ P6 吧。其适配混凝土的抗渗等级要比设计要求提高多少呢？ 0.2 兆帕。也就是你适配的时候，比如说我的设计要求是 P6， 那你适配就弄18 P8 去给我适配，那不就是0.2兆帕，不就是 P8 是吗？再往下看双块四，防水混凝土拌合物应该采用什么呀？机械搅拌，和我们的砂浆一样，你要用什么呀？机械搅拌。搅拌的时间不宜少于几分钟啊？两分钟。和我们的水泥砂浆，和我们的什么呀？这个什么呀？水泥混合砂浆一样，不能搅拌时间不能少了，不能少于两分钟啊。再往下看双块五，
防水混凝土应该分层连续浇筑，哎，我们分成好几层，分层的厚度不得大于什么呀？500个毫米，就是每一层500以内，500以内，并应该采用什么呀？机械来震导，避免漏震、欠震和超震，避免这个地方来漏了没震掉，或者避免什么差一点，对吧？欠震啊。好了，我们就再往前看，双块六。而防水混凝土应该什么？连续浇筑，以少留施工缝啊。正常来说，我们施工缝呢都要少留，因为呢留在这儿就容易从这儿破坏掉，能不留就不要留，对吧？能不留就不留啊，要留我们就留在什么简历小便于施工啊这些部位。当留施工缝的时候，应该符合什么呀？下列规定：第一个什么呀？墙体的水平施工缝不得留在简历最大或者什么呀底板与侧墙的交接处。你比如说，我们这是我们的底板，旁边是我们的侧墙，我们不留在哪儿了？不留在这个位置上。你底板与侧墙交接处这个位置留在哪儿了？应该留出高出底板表面不小于300毫米的墙体上，从底板这块往上走不小于多少了？300，就留在这个位置上，可不可以？可以。你看这个，这是我们的底板，这是我们的侧墙，我们把水平施工缝留在哪儿呢？墙体的水平施工留在哪儿？留在高出底板表面侧墙的300毫米，知道这个位置啊，你知道得300。那么此时我们一般用的什么？用的是止水钢板做这儿来的，作为什么呀？作为我们的一个防水措施。这是我们第一个。接着往下看，拱板墙结合的水平施工缝应该留在哪儿呢？留在拱板墙接缝线以上150到300毫米处。你看，这是我们的拱板吧？这是我们的墙吧？那么拱板墙这块，拱板与墙的接合地方，我们从这个交接的这一点往下走，至少走多少呢？走150到300毫米，这个范围内呢，我们留施工缝没问题。再往下看，墙体的有预留孔洞的时候，这个墙这块有预留孔洞，施工缝要距孔洞的边缘不应该小多少呢？300个毫米。你比如说，我现在这块是我们的预留孔洞，我要求我的留施工缝，你不能太靠近预留洞口了。那怎么办呢？从预留洞口往这儿走，走多少呢？至少是300，我们留在这个位置。这是我们留施工缝，你要知道这块施工缝留在什么位置啊？有底板有侧墙的，那么不能留在底板与侧墙的交接处，留在哪儿呢？高出底板表面至少是多少呢？至少是300，对吧？如果说这儿有预留洞口，那么你要至少离预留洞口300以上。如果说你的拱板与墙的相交的时候，我们从那接线以下150到300，这可以留。好，我们再往下看双块七，施工缝应该按设计及规范的要求做好施工缝的防水构造啊，防水构造。那么施工缝的施工应该符合如下的规定：我们有水平施工缝，我们有垂直施工缝。比如说，我们在墙体这儿留的叫水平施工缝，我们要在板这儿留，那叫垂直施工缝，对吧？那么水平施工缝和垂直施工缝，那么他们看具体怎么来做的。施工缝现在已经留好了，怎么来做呀？第一步，水平施工缝的话，比如说这是个墙。那么此时这个地方是不是叫水平施工缝啊？那么这个水平施工缝我们怎么来做的？一，清除表面的浮浆和杂物，把表面的浮浆和杂物清掉，铺设一层浸浆，我在上面铺设一层什么浸浆，或者什么呀涂刷界面剂一样啊，这两个选一个就行了。然后呢，水泥基渗透结晶型防水涂料再涂上一层，然后干嘛呢？再在上面铺30到50毫米厚的1:1的水泥砂浆，我把这个浸浆铺好了，在上面的防水涂料涂好了，然后再干嘛呢？我铺这个1:1的什么30到50毫米的1:1的水泥砂浆，铺好过后，然后来干嘛呢？浇上面的混凝土就可以了。这是什么呀？水平施工缝这么做的。而我们的垂直施工，比如说我们的板垂直施工缝在这儿，那么这个垂直施工缝怎么做的？一样的什么？第一步，把这个垂直施工缝这块表面清理干净，对吧？这个垂直施工缝表面给我清理干净，该洗的洗，该清的清，清好过后干嘛呢？同样是什么？我涂刷界面剂，我在表面上涂刷一层界面剂，或者什么呀，水泥基渗透结晶型防水涂料，两个都可以，涂一个，涂好了过后直接再浇这个混凝土就行了。哎，这就是垂直施工缝的。所以垂直施工缝和水平施工缝省了哪一步啊？省了一步铺这个1:1的水泥砂浆，1:1的水泥砂浆我不再用了，我水平施工缝可能就来铺，但是垂直施工缝呢，我少了这一步。所以呢，你把什么？你把水平施工缝这块记起，垂直施工缝就是把我们红色字体标，那不就是了吗？对吧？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单块三，
遇水膨胀止水条或者遇水膨胀止水胶应该与我们的接缝表面密贴。选用的遇水膨胀止水条、止水胶应该具有缓胀性能，七天的净膨胀率不宜大于最终膨胀率的 60%， 最终膨胀率宜大于 220%。 注意这两数字就行了。接着我们讲一个什么叫做遇水膨胀止水条，看清楚啊。那我们这个就是我们橡胶的遇水膨胀止水条，那么这个是我们的橡胶的止水带啊。那么你看一下，首先我们这是一个什么混凝土浇好了，混凝土浇好过，我们此时在这儿留了一个施工缝啊，把施工缝留在这儿了。施工缝留完过后，我们首先干嘛呢？首先要糟毛剃平，把表面的清理干净，把糟毛剃平给挑，然后干嘛呢？用一个水泥的钢钉，把这个橡胶的遇水膨胀止水条，把它给钉在这里边，钉的牢固一点，钉好。钉好过后再干嘛呢？再去表面再浇混凝土，再表面浇混凝土，也就是什么？现在呢已经什么？已经是把这个橡胶的遇水膨胀条、遇水止水这个膨胀条，对吧？遇水的膨胀止水条，把它已经浇在这里边了。你看，最终浇完过后，这个遇水膨胀止水条就在里边了。那么遇水膨胀条起什么作用呢？此时我们如果说这块有水分随着这个缝隙进入这里边去过后，它遇到这个遇水膨胀止水条，就会遇水膨胀，它就会把这个体积呢发生一定的膨胀，膨胀完之后把里边一定的空隙给什么？给填实，那你连缝隙都没了，那么自然而然就取着什么？那水就肯定过不去了，所以起着这个作用啊，这叫遇水膨胀止水条。那另外一个呢叫什么？叫做中埋式橡胶的止水带，这就是止水带啊，当然和止水钢板一个作用，这是中埋式止水带。那你看一下，我这里边呢埋了一个中埋式的塑料的止水带，只说什么材料的材质不一样而已，和你的橡胶是不是一样的嘛，对吧？我现在把埋好过后，你看这样的是一个什么施工缝吧，这样是一个施工缝，哎，施工缝。那么如果说我们水顺着这个施工缝往下流，那么流在这儿来的时候就会发现什么？它会遇到这个中埋式塑料的止水带，遇到这个止水带吧，遇到止水带的时候，因为这个止水带已经什么？已经把这个缝给一分为两部分了，上边是一部分，下边的是一部分，对不对？那么我们在这儿的时候遇水，它水到这儿来的时候能不能说把这个什么止水带给滴穿呀？滴不穿，所以它必须什么呀？不远千里，对吧？它越过这什么呀？止水带，越过止水带过，然后再绕一圈，然后再回来再下去，那才行，对不对？但是因为这个地方已经浇好混凝土了，它们之间的密封也比较好，所以说呢我们水分要顺着这个东西上下顺这个缝隙来回灌是不可能的，所以其实嘛，水叫什么？阻水的作用，把水阻在这儿，你到这儿就可以了，下边呢你别下去了。我们的止水钢板呢也是一个道理，我们的止水钢板也是一样的。你比如说，那么前面这个就是我们的止水钢板，你看啊，那你看我们现在有这样的一个止水钢板，对吧？是一个钢板做的。那么如果说水分过来过后，那么它遇到这个止水钢板，对不对？遇到止水钢板，那么你看它往上走必须绕过止水钢板才能走，或者往下边走过，然后再往上面走，那能过来吗？过不来。它其实把这个止水钢板呢，其实什么？把水给你什么隔绝？你就在这边，你想过来过不来。你要想过来，必须绕过我的什么呀？止水钢板，你这个水。所以说呢，和我们的什么呀？和我们的这一个中埋式的橡胶的止水带和这个止水钢板是一个道理啊，一个作用。那我们接着往下看，说什么？采用中埋式止水带或预埋式注浆管时，应该什么？定位准确，然后呢固定牢靠，你把它固定在什么位置？把它固定好了，不让它什么？不让它跑了。你比如说我把它固定在这儿，结果跑走了，跑到这些位置去了，或跑根本就没了，那可不行，要把它定的位置呢要准确，而且要固定的牢靠啊。好了，我们看下边这个15年的这道一建的真题，看到没有？关于防水混凝土施工的说法中，问你正确的有哪些啊？哪些是正确的啊？那我们看一下 A，说什么？连续性浇筑以少留施工缝，当然了施工缝是不好的东西啊，能少留那就少留，能不留就不留，所以说 A 正确。 B， 以采用高频机械分层震荡密实，我们的防水混凝土正常来说都应该用机械的震荡，高频机械震荡可不可以？ B 正确。 C， 施工缝留置在受剪力较大的部位，施工缝就容易从这破坏，所以说我们要留就要留在什么？剪力小便于施工，剪力大错了。养护的时间不能少于几天？七天。这是个防水混凝土，再怎么着你得说啊，14天吧。
所提出，一，冬期施工入模温度不能低于几度？不能低于五摄氏度，对不对？对。所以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呢，选择我们的 A、B、E 啊 ，A、B、E。好了，我们就要看第三个考点，关于我们水泥砂浆的防水层施工里边的单块一，看到没有？水泥砂浆的防水层可用于地下工程的主体结构的引水面或背水面啊。引水面，比如说啊，水如果在这外边啊，比如说我们下边，比如说我们的地下室一样，地下室的外墙外面那就是引水面，里边就是我们的背水面，对吧？比如我同样的，我把这个墙放在这儿，这旁边是水，我这边是水，那这个地方就叫引水面，而我们这个地方叫什么？叫做背水面。我们水泥砂浆可用在哪边呢？可用在你的这个结构里边的引水面可以，背水面呢也行，不应用于受持续震动或温度高于80摄氏度的地下工程的防水。就是这个水泥砂浆哪些方不能用？温度太高了不用，80度以上不能用，就是烟囱这块就不能用，对吧？还有什么？持续震动这块也不能用。接着往下看单块，水泥砂浆防水层各层应该什么？紧贴密合啊，然后呢每层且连续施工，必须留设施工缝的时候应该采用阶梯坡形茬啊，这个呢阶梯坡形茬就这个，这个叫什么？阶梯的坡形茬啊，这个叫阶梯坡形茬啊，呈阶梯状的有坡形茬啊，我们要留的话就这样留。还有什么？但阴阳角处的距离啊，距阴阳角处的距离不能小于多少呢？200毫米啊！你要采用这个坡形茬，你的施工缝记住啊，要距阴阳角这块的距离要求远一点啊，不能超过多少呢？不能小于多少？200毫米。我们对阴阳角这块，你看一下啊，我们这个地方凸出来的这叫什么？叫做阳角，凹进去的叫什么？叫做阴角。你看这个叫阴角，那同样这个叫什么？叫做阴角，那这个叫什么？叫做凹角，对吧？阳角啊。那同样这个叫什么？叫做阳角，这里边这个叫什么？叫做，这叫阴阳角啊，凸出来的就是阳角，凹进去的那就是阴角，对吧？再往下看单块三，聚合物的水泥防水砂浆厚度单层的话，如果说你这个单层的话，那么一般情况下是6到8个毫米，这厚度就够了。双层的话那就厚一些，多少呢？10到12个毫米。掺外加剂或掺合料的水泥防水砂浆厚度呢一为18到20个毫米，单层的呢就6到8，双层的要厚，多了10到12。如果说你是什么掺合料的水泥砂浆的水泥砂浆，那么防水的这个厚度呢又会更高，多少呢？18到20个毫米啊。再往下看单块四，水泥砂浆应该使用什么呀？用硅酸水泥，普通的硅酸水泥或者什么呀？是特种水泥啊，特种水泥。一，砂采用什么砂？中砂。我们前面说过啊，只要你是砂浆，正常来说呢都是中砂，含泥量不应该大于多少了？1%。你这砂里边含有泥的量不能大于多少呢？1%啊，含泥量多是有问题的。再往下看单块五，水泥砂浆的防水层不得在雨天5级以上的大风中来施工，冬季施工的时候气温呢不能太低了，不能低于5摄氏度，夏季不能在30摄氏度以上，或者是烈日照射下施工，温度太高了也不行。另外一个呢，在太阳的直射下也不行。单块六，水泥砂浆防水层中凝以后应该及时进行什么呀？养护。养护的温度不应该低于多少呢？不低于5摄氏度，并应该保持砂浆表面湿润，养护的时间不能少于几天？14天。这个时间我们前面也说过啊。好了，我们接着再往下看第四个考点，关于我们卷材防水层施工啊。我们卷材防水层施工哪用的最多呢？是我们的什么呢？顶子用的比较多，当然地下呢也用啊。在我们室内有没有啊？不用啊，就是我们的顶子屋顶有没有防水卷材用？在我们的地下室这块，我们的外墙有没有呢？也用啊，就这两块就要用啊。首先我们看往下看双块，它说铺贴卷材严禁在雨天、雪天、5级以上的大风中来施工啊。雪天、雨天、5级以上大风，我们严禁呢使用卷材来铺。用冷粘法、自粘法施工的时候，环境的气温不能低于多少呢？不能低于5摄氏度，不能太低了。你要是用的热熔法，这里边记住啊，热熔法的话，小于3个毫米的就不能用热熔法啊，厚度太小了，厚度太薄，小于3个毫米的不能用这个熔法，严禁使用。焊接法施工的时候，环境气温不能低于多少呢？不能低于零下10摄氏度。
施工过程中下雨或下雪时，应该做好已铺卷材的防护工作。如果你把卷材铺好了，此时呢把雨下下来了或把雪下来了，那要做好铺好的卷材这块的防护措施。好，我们再往下看双块三，卷材防水层应该铺设在混凝土结构的引水面上。引水面什么意思呢？你比如说我要铺屋顶，我在屋顶铺的话，那能说我假如说这是个屋顶，我假设是一个板，这是我们的室外，这是我们的室内，那你说引水面在哪？引水面在这个位置，所以你把卷子铺哪呢？铺在上方的，铺在这里边，那你能不能把它铺在这个位置上？不行，铺在哪呢？引水面上。那同样你在室外用，你在这个什么地下室这块用的时候，外墙，那你在这个外墙的外侧铺的什么呀？卷材呀，对吧？接着看双块四，阴阳角处应该做什么？圆弧或45度的坡角。我们在阴阳角处，你看这个啊，对于这种阴阳角这块，这是阳角吧？那这里边的话，凹进过来是阴角啊。那么这种阴阳阳角的地方，我们需要这块做什么？做钝角。你要这种要求什么？也就意味着我们这块的板与外墙本来正常情况下，我们的板与外墙这块是不是成90度的夹角啊？而我们在铺叠卷材的时候，对于这块的记住，我们要什么？做成一个圆弧形，可不可以啊？做成圆弧形可以，或者做什么？做成45度的钝角。哎，主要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使我们的卷材与我们这块的阴阳角这块贴的了更加什么密实，贴的更加好。你不能做成这样直角的啊，直角的不行，你得做什么？这块得做圆弧形啊，得做。再往前看双块五，上面在阴阳角等特殊的部位应该铺设卷材的加强层。比如说我们这块我们需要什么？先铺一个什么加强层。你这块要铺什么？先铺一层加强层。那么加强层在设计没有要求时，加强的宽度多少？300到500毫米。这块没有要求，什么300到500宽。先铺一个加强层，因为这块呢是细部的构造，我们先铺一次啊。好了，我们再往下看双块七，说什么呀？铺贴双层卷材的时候，意味着什么？我在下边先铺一层卷材，上面呢还有一层卷材，对吧？这是双层卷材嘛。那么铺贴双层卷材的时候，上下两层卷材和相邻两副卷材的接缝应该错开1/3到2/2幅宽啊。我上下两层和我们相邻两副卷材的接缝要求错开，错开多宽呢？1/3到2/2幅宽啊，且两层的卷材不得什么相互垂直铺贴啊。幅宽是什么啊？我们正常来说，这就是我们一个卷材，卷材是一卷一卷的，你看这就是一卷。那么幅宽其实就是我们的宽度，这个卷材的宽度是不是从这到这儿？那么这个就叫什么？叫做幅宽。正常情况下，卷材一副卷材，那正常来说呢，它的宽度就是1米，大概就是1米。那么这是我们的宽度，它这叫幅宽啊，其实就是宽度。我们要求是第一，上下两层卷材，比如说我第一层卷材是这个方向长向铺的，那我们再铺上边这层卷材的时候还是这样铺，记住啊，你第一遍是这样铺的，那么第二遍呢还是这样铺，你不能说我第一遍这样铺，我第二遍这样铺，这可不行。这可不是涂料啊，涂料的话第一遍这样涂刷，第二遍呢垂直涂刷没问题。我们卷材的时候记住，我们都是一个方向，要么都是从左往右，要么从右往左啊，没有说第一层是从左往右，第二层呢是从上往下，这可不行啊，不能垂直啊。好了，我们再往下看双块九，它里面采用外防外贴法铺贴卷材的防水层，那么应该符合什么下列规定？我们对于外防外贴主要是作为什么呀？地下室的外墙，我们有两种贴法，一种叫做外防外贴，还有一种叫什么？叫做外防内贴法铺贴卷材啊，两个。那么我们这里边有一个，这个呢就是外防外贴法的一个施工的工艺，外防外贴啊，外防外贴的。那么外防外贴法的施工工艺这里边需要注意的呢有两个地方，一就是我们对于我们单块一，我们外防外贴，记住先铺的是平面。把平面铺好，然后呢再铺立面，交接处应该什么？交叉搭接啊，交叉搭接。注意一下这个单块一啊，先铺的是一层平面，你看啊，我们在正常施工的时候，第一先浇筑垫层，这个垫层已经好，然后呢干嘛了？我砌永久性的墙砌好了，然后干嘛了？我砌临时性墙，把临时墙也砌好啊，这是第一个的，
这是我们的什么外防外踢啊。然后再干嘛呢？他说保护墙的粉刷，把保护墙呢先粉刷一遍，然后干嘛呢？找平层。我们在这个电层做完过，我们需要做什么？需要做什么？做一个层找平，找平层再做好。做好过后，你看啊，转角贴卷材加强层，因为这是转角，我们需要多块什么？做一个加强层，你得给我贴好，你得给我贴加强层啊。哎，转角得做一个加强层啊，做一个加强层，然后再干嘛呢？铺贴底板的防水层。那么我们把转角的贴好了过后，干嘛呢？我们再细部贴什么？再先贴平面的。把平面的什么呀这块的给我贴好，哎这块的底板的防水墙贴好过后干嘛了？你看，然后再是干嘛？水泥砂浆保护层，把先把底板铺好过，然后在上面再干嘛？再来做一个什么保护层？保护层做好过，我浇筑结构底板，把结构底板浇好，然后再干嘛呢？浇筑结构的墙体，把结构墙体也浇好，结构墙体浇好，然后再干嘛？拆除临时性墙。把临时性墙这个梁得拆掉，拆掉好过干嘛了？立面防水卷材施工。此时呢，我们把这个卷材立面卷材了再施工，哎，施工好，然后再干嘛了？验收，然后呢，保护层施工就可以了。你看，所以说是先铺的是什么平面，然后再铺的是什么呀？是立面，交叉处应该什么？我们的交接处应该什么？交叉搭漆。这是关于我们这一个的啊，这是这个的啊，注意一下这个单块一就可以了啊，注意单块一。好了，我们接着再往下看双块石。如果说你采用是外防内贴的话，你注意一下啊，外防内贴的话呢，你看一下我们这里边就没有临时性的保护墙啊，它都是永久性保护墙。那么这里边需要注意什么？卷材一先铺的是什么？我先铺立面，我把立面先铺了，就先把这个里边铺好，立面铺了过来再铺平面，把平面再铺好啊。而且铺立面的时候应该什么？先铺转角再铺大面，我先把转角这块铺好，然后再铺大面啊。这是我们外防内贴法，记住啊，先平还是先立，你要注意这个问题啊。我们外防内贴一定是什么呀？是先立后平，而外防外贴呢是先平后立，它不一样。好了，我们看下边这个17年之道一建的真题啊。我们首先来看问题啊，看到没有？找出项目部对地下室水泥砂浆防水层施工技术要求的不妥之处，然后呢，并分别呢说明理由啊，让你在这里边找不妥吧。首先我们看这个哪不妥呀？说项目部对地下室 M5 的水泥砂浆的防水层施工提出了技术要求，也就是我们从技术要求里边找不妥，从这儿开始找呗。一，它采用了普通硅酸盐水泥，可不可以？可以。自来水可不可以？可以。中砂可不可以？可以。防水剂等材料拌合可不可以？可以。自来水，你这个硅酸盐水泥、中砂，插上中砂没问题，对吧？再往下看，中砂的含泥量不得大于 3%， 有问题吧？我们中砂没问题，但是你这里边含泥量不能大于多少？不能大于 1% 啊。再往下看，防水层施工前应采用强度等级 M5 的普通砂浆，将基层表面孔洞还是什么缝隙堵塞抹平。我们这里边有孔洞，你用的是 M5 的普通砂浆行不行？不行。你得用什么？用你原先的 M5 的水泥砂浆来堵它啊，所以用它来堵不对。也应该用什么？用它一样的，也就是用 M5 的水泥砂浆防水这个来堵。那再往下看，防水层施工要求一遍成型。正常情况下我们的防水墙是多遍成型的，一遍呢是不可能的啊，多遍成活。铺抹时应该什么？压实表面，应该什么？提浆压光，这没问题，并及时进行保温保湿养护也没问题，养护的时间7天有问题。你这是有防水的，至少得多少天呢？14天，对吧？所以这里边有几个不妥呀。一，3%的含泥量不对。二，你这个砂浆用的不对。三，你一遍成活不对。四，时间不对。所以总共4个不对啊，找出来说明理由就可以了啊。看下答案。一，采用普通的硅酸盐水泥、自来水、中砂、防水剂等材料拌合，中砂含泥量不能大于 3%， 这个地方就错了啊，答错了。水泥砂浆应该使用硅酸盐水泥，这没问题，普通硅酸盐水泥也行，特种水泥也行，砂应该采用中砂，含泥量不能大于多少？1%，并不是 3%。 半制用水、聚合物乳液、外加剂等质量应该符合现行国家标准，对吧？所以这个3%错了啊。再往下看第二个，
防水层施工前应采用强度等级 M5 的普通的砂浆，将基层表面孔洞缝隙呢堵塞抹平。这个呢不对，怎么做的呢？应采用与防水层防水砂浆相同等级的防水砂浆，将基层表面孔洞还有什么呀这个缝隙堵塞抹平。你这个防水这个用什么？你原先相同等级的方向，你这个防水层用什么防水浆？和它的等级一样，和它的一样的，我就来堵它，没问题啊。你不能用别的，用普通的可不行。第三个什么呀？防水层施工要求一遍成活，不对，应该什么呀？多层抹压施工，多遍成活。第四个是什么呀？养护时间7天，不对，养护时间多少天？14天，这是咱们前面讲过的，对不对？哎，养护嘛，里边要么有个漆，什么漆啊？只要是叫水泥乌灰的水泥拌之混凝土，那就是7天；要么就是什么呀？这是防水后加大是28天，剩下都是14。那你看，这不是14的类别了吗？